作为一名上班族妈妈，职场上我会保持独立自信的工作状态，在家呢，我更享受愉悦松弛的生活方式。因为家里有2个娃，所以准备的食材就特别多，每次逛超市都是满满一车，所以家里冰箱的表现性能和颜值都格外重要。我家的这台立的木兰冰箱，让我既可以放心大胆的囤货，还能满足我对精致生活的需求。上层冷藏区呢，贴心的设计了贯穿式抽屉，像这种长的蔬菜也能放进去，而且还有足氧干湿分储，为不同食材打造适宜的湿度环境。之前的冰箱蔬菜水果没放几天就蔫了，现在就通通放进左边的鲜活保湿区里，1周之前的水果还是很新鲜。右边呢是真品变温区，3档模式可调，平时养生的干货就放这里。下层是冷冻区，孩子爱吃的冰淇淋披萨就放这里。最下面2层呢放速冻食品和一些牛排、薯条。放了那么多东西，还不用担心会串味，因为它有 EPP 超净系统，做到了全空间杀菌净味6效合一，并实时检测食材的储咸状态。你看它这么能装，它的超薄机身只有594毫米，小户型也能轻松 hold 住。经典的木兰白配色搭配云桑木纹把手设计，颜值和功能双双在线，主打一个柔韧并济，内外兼修。所以生活再忙也不能忘记对品质生活的追求。就像我选择的这款立的木兰冰箱，食材要保持新鲜，我们的生活也要新鲜又有活力。